继续带你来看到这一个真的是可以列入记录的场景，因为台南有名钓客钓到了一尾160公分长、重达36公斤的怪物级土托鱼。好的，赶紧把它弄一下。我真帅气的，真的太帅气！这位钓客和土托鱼大战恩惠河，总算拉上岸。美丽姐啊！开心欢呼，接连两位土托鱼上钩，其中一尾还是巨无霸。多快？30。好的，160下了。台南安平出现怪物级土托鱼，重36公斤，长160公分，刷新纪录。消息马上传遍钓友圈，其他钓客听到后特别赶来一探究竟。他有多大只？夸张啊！36公斤呢！这位先生用了全身力气才把这尾鱼抱起。我都讲话，从来没钓过遐大只过啊！钓客们称羡，只说能把怪物级土托钓上来，钓鱼技术一定要好。恭喜啦！恭喜袂歹。伊这只哦，甲伊大战7749回合啦，伫安平的外海钓，这只总共36公斤。我来钓起来，人就水袂啊嘛哦。有已经袂钓伊啊，差不多10万左右啦。打破安平纪录的土托鱼被钓上岸，立刻被人以10万块收购，让张明宗多了一笔另类年终。记者杨华、许琼文、华明台南报道。